或许你在社交媒体上看过这样的视频：在土耳其，一只猫坐在地铁进口刷卡的闸机处，审视着每个进地铁的人。一位阿尔及利亚的伊玛目在非常重要的场合带领祷告时，一只猫跳上了他的肩膀，而他并没有赶走这只猫，甚至就让它安静地待在那里了，直到猫自己离开。一只猫跳上了带领祷告的人的肩上，在那么重要的场合下，伊玛目没有做任何驱赶的动作，这究竟是为什么？当你走在伊斯坦布尔街头，问一个虔诚的穆斯林，你们为什么对猫那么好？你们为什么会让猫进入清真寺，甚至麦加圣地？他们通常会给你讲述一个故事。先知穆罕默德非常爱护他的宠猫穆萨。有一次，当他听到祈祷的呼唤时，他发现穆萨在他的袖子上睡着了。为了不打扰猫的睡眠，他剪掉了自己的袖子，就穿着那个半袖就出门了。在伊斯兰教中，男性做祈祷时需要穿着干净和端庄的衣服，来表达对于真主的敬意。但穆罕默德的猫就睡在他的衣服上，穆罕默德没有选择惊醒他的猫，而是剪掉的袖子。难道他对于猫的敬意要高于他对真主的敬意吗？我会在之后的视频中解答这个问题。大家好，我是亚里士多德，欢迎来到格格他山上的学。我是一个宗教研究专业的学生，本频道面向所有对宗教和神秘学感兴趣的朋友。这是本频道的第一个视频，以后我还会制作更多优质的视频。大家点个关注和赞，让更多喜欢这些内容的朋友能在此相聚。本视频的灵感呢，就是基于我之前写过的一个论文。为什么猫在伊斯兰国家有着独特的地位？家猫的祖先 Felis silvestris caters 首先出现在大约3500万年前。猫的驯化可能开始于中东地区，前陶石器时代，大约是在公元前10000年到8000年前。在这个时期，中东地区的人们开始种植小麦、大麦和豌豆等农作物，并开始驯养绵羊、山羊等家畜。那里的农业吸引了啮齿类动物，不仅是老鼠呢，还有兔子，从而吸引了野猫去捕获这些小动物。这种互惠互利的关系导致了猫逐渐的驯化。在基督还未降临时，犹太教的圣殿还未建立之前，这片土地上的宗教主要是来源于埃及王朝。埃及的前王朝时期大约开始于公元5000年前，在这个阶段，埃及的农业和人民的定居使文明逐渐发展起来，最终形成了统一的早王朝国家。而猫与古埃及的女神巴斯特有着紧密的联系，这种联系开始于古埃及的中王朝时期，也就是公元前2040年到公元前1782年。在这个时期，猫通常被描绘在家庭场景中，显示出其作为家庭保护者的角色。但奇怪的是，起源于这个地区的宗教犹太教、伊斯兰教和基督教最重要的宗教文本塔纳赫、古兰经、圣经中都没有提到猫。塔纳赫也就是犹太教的圣经，因为犹太教不承认耶稣是弥赛亚，所以就没有基督教中经常提到的新约和旧约那么一说。但如果用基督教的角度来命名塔纳赫的话，其就是旧约，也就是耶稣诞生之前的故事。关于这个犹太教的内容啊，我们以后可以慢慢讲。猫没有在这些重要文本中被提到，我觉得可以用2个方面来解释。首先呢，在古代社会中，特别是在这些宗教文本形成的时期，猫可能没有像其他动物那样在农业和日常生活中扮演着非常重要的角色。比如狗和羊，它们都是在农业中有非常重要的角色，因此猫就没有被广泛记录。并且在宗教文本啊，它们往往会侧重于神学和道德教义的表达，使用象征性和有重要意义的动物来传达教义，如羊羔代表着无辜和纯洁，狮子代表着力量和权威。既然狮子都来了，那猫可能就不需要再出现了。虽然中东地区的3大宗教的这些非常重要的文本中没有提到猫，但伊斯兰教和犹太教的辅助性文本确实有对于猫的描述，而且是非常多的那种描述。塔木德是犹太教非常重要的一个经典，汇集了拉比们对妥拉法律和伦理的讨论和解释。
包括了广泛的宗教、法律、道德和历史内容。这里提到的妥拉呢，也可以被称为摩西五经，包括了创世纪、出埃及记、利未记、民数记和生命记这5卷书。拉比帕帕建议不要在没有猫的房子里赤脚行走，以免会踩到蛇。也就是说明了这个猫在家中确实会保护到人们。拉比亚特纳观察到，我没有给我们妥拉看，我们可以从猫那里学到谦逊。拉比 Rush 解释道 ，Buchanan 这个拉比是在赞扬猫的行为习惯，因为猫非常自律，在排便之后自己进行掩埋，并且会自己清理自己给自己梳毛。圣训哈迪斯是记录先知穆罕默德的言行和教导的一个文献，作为伊斯兰教的教法、伦理和信仰的重要补充和解释来源。圣训中出现了很多次对于猫的描述，我用这个 sunar.com 网站查询时猫就被提到了56次。这些对于猫的描述主要可以分为2个主题：保护善待猫咪和猫咪的纯洁性。首先，善待猫咪。一则圣训讲述了一个女人因为圈养了一只猫，却不给它吃喝，也不让它去自由觅食，最终导致了它的死亡。先知穆罕默德说，这个女人因此受到了严厉的惩罚，被送进了地狱。第二，也是一个非常重要的内容，那就是纯洁性和关于清洁的内容。有一次，一只猫喝了阿布卡塔拉用来做小净无毒的水，然后他就继续用这个水做了这个小净。他告诉在场的人不要感到惊讶，因为先知穆罕默德说，猫不是不洁的动物。小净无毒是伊斯兰教礼拜前一种仪式性清洁，包括洗手、漱口、洗脸、洗手臂、抹头、洗脚等步骤。主要目的呢，就是保持身体和心灵的清洁。它是进行礼拜、萨拉和其他宗教活动的先决条件，以表现对真主的尊敬和对洁净的重视。这么重要的仪式用水都能被称为是圣水，被猫喝过之后呢，竟然还能继续使用，这可见猫在伊斯兰教中是被认为是有多么的纯洁。阿布胡莱拉转述，真主的使者说，你们的容器如果被狗舔过，应当清洗1次，其中1次要用泥土来清洗。当猫用它来喝水时，只需要清洁1次。在伊斯兰教法中，狗的唾液被称为是不洁净的。为了确保清洁，被狗舔过的容器必须按照特定的程序来清洗。为什么要用泥土来清洗呢？用泥土清洗是一种古代的清洗方式，因为泥土具有吸附污秽的能力。在现代，这些方法有时会被解释为一种象征性的清洁步骤。与狗不同，猫在伊斯兰教中被认为是最洁净的动物之一。用这个容器来喝水，只需要简单的清洗1次就可以了，估计也就是意思。因为这种宗教上的纯洁性，穆罕默德曾说，猫不是不洁的动物，它们是和你们生活在一起的动物。因为在伊斯兰教中，不是所有都能被养在家中的，它必须要有宗教上的纯洁性才能被养在家中。比如狗就被认为是不纯洁的，那狗在通常情况下是不能被养在家中的，但是在特殊情况下，比如这只狗是服务犬，那它是可以被养在家中的。但猫就是来去自如，所以说猫也可以进入清真寺和麦加圣地，就是因为这个原因。以及穆罕默德说呢，猫不会使祈祷无效，因为它们是家里有用的东西之一。说到这里就需要解释一下，伊斯兰教中祷告或叫礼拜，和我们之前提到的穆罕默德听到了祷告的呼唤。萨拉是礼拜，是伊斯兰教5大支柱之一。这5大支柱呢，包括了信仰宣言、礼拜、斋戒、天课、朝觐。礼拜和礼拜呼唤的区别呢，主要是在于萨拉是这个穆斯林每天5次要在清真寺和家中进行的正式礼拜，包括了固定的动作和朗诵经文，主要是为了与真主进行沟通和表达敬意。而这个阿丹是宣礼员在清真寺的宣礼塔或通过那种扩音喇叭来召唤大家来进行礼拜的宣礼，主要是用来通知穆斯林和召集穆斯林来按时进行萨拉。猫不会影响祷告，也就是不会影响穆斯林与安拉之间的交流。这也就是为什么猫可以自由出入清真寺的一个很重要的原因。猫通常是安静的动物，
大部分时间都在睡觉，不像狗那样会狂吠和打扰别人。因此，猫的生活习惯和穆斯林的宗教活动非常契合。此外，猫的优雅和安静的行为呢，使它们成为了人们喜爱的宠物。猫的撒娇和呼噜声会激发人们抚养的欲望，从而建立起这个强烈的情感连接。有研究表明，抚摸猫或听见猫的呼噜声呢，可以减少心理上的压力，降低血压，帮助人们放松。这种从动物身获得舒缓的效果呢，被称为动物辅助治疗法。当人们放松时，他们才能更好地通过祷告和安拉进行连接。这也或许是为什么先知穆罕默德说猫不会影响祷告的效果，因为它们是有用的动物。从这个角度来看，先知穆罕默德也许是一名不错的心理治疗师。好，感谢收看本期的视频。如果你想在未来看到更多关于宗教神秘学有趣的故事，请多多点赞和关注我。我们下期再见。